接下来我们来看渐进线哈。那我们刚才在刚才的例一里面哈，像这个 x 呢趋向于无限大哈，或者是 x 趋向于负无限大的时候，这个 y 等于 x 分之一，它的值哦会渐渐趋向于零哈，啊，因为分母越来越大哦，所以它会趋向于零哦。那趋向于零的话呢，它的图形是怎么样？它会越来越接近 x 轴哈，但是永远不相交哈，啊，永远不相交哈。那渐进线的味道就很像我们这边画的哦，先有一条曲线哈，它的这个值呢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，越来越接近零哈，那它就越来越靠近怎么样？越来越靠近这个 x 轴哈。但是它会不会穿过去呢？它不会穿过去哈，哦，它不会穿过去，因为往这个方向是 x 是趋向于无限大的哈，哦，这个 x 是趋向于无限大，哦，往这个箭头方向是趋向于无限大哦。那所以你 x 分之一它是趋向于零，它会不会掉到下面来呢？因为这个，因为 x 是正的哦，所以它永远不可能是负数哦，永远不可能负数哦，所以它不会穿过去哦，所以它只会越来越接近，但是呢不相交哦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如果说哈，你把 x 调到无限大哦，那么这个函数呢，它的值如果是趋向于零的话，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水平线 y 等于零哈，定义成什么？是这个函数的水平渐进线哈，水平渐进线呢？那所以底下这个定义哈，同学看一下哦。现在我们把 x 调到无限大哦，假设说一个函数呢，它是趋向于 b 哈，趋向于 b。那或者说呢 ，x 假如说从反方向来讲 ，x 向负无限大接近哈，那这个函数呢，它也是趋向于 b 哈。那我们这个直线呢 ，y 等于 b 哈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定义成是这个 f 函数的水平渐进线哈，水平渐进线哦。那如果这个 b 是0的话，就是我们刚才讲的那种情形哈，好 ，y 等于0就是 x 轴，就是那个函数的水平渐进线哦。好，那如果这个 b 不是0的话，那那条水平渐进线就看 b 是多少哦。好，我们看一个例子哦。我们现在拿到一个函数哦，然后我们要去求它的水平渐进线哦。好，我们这些数学家很厉害的地方就是在这边哦，他也不用画图哦，他用刚才那个定义就把这个水平渐进线给它画出来哦，就求出来哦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哦，怎么样去求水平渐进线呢？从刚才那个定义哈，同学可以了解到，就是我们把这个函数里面的 x 哈，给它做什么调到无限大哈，好调到无限大。那这个函数啊，因为它分子分母都是二次方哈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哦，同学，所以我们在分子分母呢执行一个破分哈，就是同时乘上 x 平方分之一哈。那这个目的就是要下去给它乘一下哈，消掉哈，好这个。x 平方分之一乘上 x 平方哈，就是要把它乘开哈。那乘开以后哈，这上面这个分子就是4哈，那底下这个乘开以后呢，变成一加上 x 平方分之一。然后我们让 x 呢趋向于无限大的时候哦，就只剩下分子的4哈，还有分母的一哈。第二项 x 平方分之一趋向于零哦，好趋向于零，所以这个到最后我们得到它是4哈，好得到它是4哈。好，那这个四一出现之后，这个数字一出现之后哈，当 x 调到无限大，这个函数的极限值是趋向于4哈，那我们就可以知道 y 等于4是它的水平渐进线哈，是这个图形的水平渐进线。